小鸟的家，一只你的小鸟，我家不要来了，回家捉住。大快他那住呢吧，看小鸟的家，飞啊哪等家到捉吗？桌子在树上，树上是不是在哪儿？捉不到，在等你，这不是。一只小鸟飞到我家来了，捉住它，捉不到啊！它飞到桌子上了。小鸟，这不是你的家，你的家在哪儿？那是不是你的爸爸和妈妈？你的家是在大树上吗？快飞回家吧，你的爸妈在等你回家呢。